了解我的朋友们呢，应该都知道，我这个人对于半志愿者性质的羽毛球裁判一向都是非常包容的。李诗峰上次丹麦公开赛打安东森的时候，那个奥地利裁判丹尼尔拒绝风仔擦地请求，出完了黄牌出红牌，却痛快地答应安东森擦地，这我都不说什么。毕竟啊，屏幕前看不到地板上的真实情况，没有证据，咱们也不能随便骂人。但是今天这个马来西亚裁判因为发球裁判咳嗽，就把风仔已经赢得的一个关键分取消了。这可是风仔本场比赛第一次追平比分，马上就要起势了。这个判罚我觉得必须要说到了。从裁判对双方的解释来听，很明确认为是发球裁判的咳嗽声音干扰了比赛的正常进行。There, Yeah, but that's not a reason to play it late. it's not a reason to play a let. 首先说啊，世界羽联裁判手册上有没有说发球裁判不能咳嗽？那估计是没有，不然呀就反人性了。既然没有，那用什么标准来确定这是干扰比赛呢？是咳嗽声音的分贝吗？赛场观众声音大，使劲咳嗽也不明显；现场安静，稍微一点咳嗽就能听到。这种作用效果恐怕是没法有一个统一的标准的。如果裁判第一时间就终止比赛，那大家谁也不说什么了。但是这一回合已经打完了。要是安东森这球没有失误，风仔丢分了怎么说呢？风仔能不能说因为咳嗽影响了自己脚步的流畅呢？恐怕也不行，因为风仔英语不好，又吃了语言上的亏。当然，体育比赛的规则很多都是无法量化的，就是要靠裁判的主观裁定，这我可以理解。但是这种情况起码可以用判例法吧？判例法在西方法治精神里可以说是深入骨髓了。我不想说世界羽联话语权被西方操控，但起码当年参与规则制定的人里面有不少来自欧洲的吧，不可能不懂这个道理吧。比如说今年全英公开赛女单1/4决赛，玛丽斯卡最后一球被观众手机的闪光灯晃了眼，你说算不算影响比赛？这么重要的一分最后都没有算干扰比赛。再有，如果隔壁场比赛西班牙女单马琳大喊一声，你说是不是比裁判这个咳嗽还要吓人？人家发球裁判还是捂着嘴，马林可从来没有吧？我再给大家说个例子，如果隔壁场的球打到了自己的球场上，并且比赛还在进行中，你说算不算干扰球？这可是有明文规定的。如果这个球直接干扰到了球员击球，就算干扰球；如果没有，那就不算。球都飞到了自己球场上了，规则都这么宽容，发球裁判咳嗽下，是唾沫星的和安东森有身体接触吗？因此啊，这次这个马来西亚裁判的判罚，我认为既不以事实为依据，也不以规则为准绳，完全属于瞎判，并且极大伤害了比赛的公平性和精彩程度。中国羽协这边啊，必须进行上诉，不期待可以改变比赛结果，但是要刺激世界羽联调查此次判罚。这名马来西亚裁判应该马上被终止本次年终总决赛的执法资格，并接受调查。如果不给个说法，此事不了了之，以后其他裁判会不会继续按照他的标准去执法就很难说了。搞不好但凡有个风吹草动，都可以申诉干扰比赛了。不过我最后还是要说，针对裁判的个人问题，朋友们还是不要上升到国家和民族高度。今天风仔输了，但是打得不差。人生呢就是这样，正直的人往往会斗不过耍无赖的人。不管安东森这次拿了什么成绩，希望大家都不要给他鼓掌。现场怎么骂，我认为都不为过。风仔吃了亏，观众们一定要帮他找回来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希望风仔调整好心态，再接再厉。也欢迎大家下面留言讨论，喜欢的点赞加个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